下叔叔。老板表演怎么弄石对，头那个椅子应该不能进来吧？石头火锅。旁边是烧的，你俩坐这边，旁边是烧的吗？先放着。然后那是锅。等一下，这边是火锅，这边是石头火锅，它会爆香的，上面有爆炸的香气，简称爆香。你能够相信吗？不相信。你看就知道了。不敢相信，对不对？不相信。后来有想是要用石头火锅。你问妈妈，都可以啊。有关吃的都问妈妈。你看炒鸡肉，神奇的炒鸡肉。哇，好香哦！努力的飞飞，妈妈的。努力的鱼鱼。然后在这上课。再喝喝喝，你的肚子有点大了。我们如果单点鸡肉的话，它是这种鸡肉吗？199的。对，也是这种。对。先吃吧，等一下再看。沙茶，先打的鸡肉。好。谢谢。以上就是肉多多的石头锅。